好，走起。啊，我们还要等这里几分钟，外面这个船走了。哦，外面这个船走了是吧？对。好。那这个走。哦，等他这个船走了是吧？就等好。好，我们前方这里就是20元人民币的背景图啊，这是20元。这3个山，我们现在看的是像个元宝山，加上前方这7座小山，就是20元人民币的那个。这边是3座，在那个元宝山。元宝山，再加这几个一起。啊，对，这是20元那个背景图啊。就这个几座小山哈。对，你带了钱的话可以拿出来对比一下的。老朋友们，这个就是20元的背景图啊，这个就是20元的背景图。这3座大山在后面的7座小山，总共加4座小山。20元背景图。哪座？外面这个，这首啊。行。哎呀。分了，哎呦，湿。啊，这个船一走，我们就可以走了哈。大一点。如果想不到这用这个湿点就擦一下，要不要擦一下？拿这个擦一下也可以。擦一下。我坐下来。哎呀，海牛了，因为它这个不是海牛，对，还是要你那个雨挡一下的。防水。我们出发了。对，竹筏。出发。出发。来点音乐，好的，给我们来点音乐啊。好，我们左后方这个山就是。现在还卡吗？哦，还觉得没信号的。
千万有多，万有多。朋友们，听一首刘三姐的歌啊，这首歌。乌江的山歌哟，不听了。唱不完嘞。不听了就不听了，那我就给你们那个了啊。吵死了是吧？好的。这些都是喀斯特地貌啊，都是喀斯特地貌，朋友们。现在在桂林啊，漓江。对，春江水啊，就这样好是吧？好。因为现在雨太大了，其实在前面好，你知道吧？站在前面好，但是那个雨太大了，那个一过去，那个屏幕马上就浸湿了，太大了。我给你们看看这边，看看这后面跟过来了。现在雨小一点了哈，帅哥。帅哥，能不能给我们介绍一下呀？我们都会介绍的，有景点我们都会。到景点都会介绍的是吧？上去就是给自己来吧，不然的话我给你们介绍完了，你们就没理由来了。烟雨漓江，我们游主要是60分钟这样，来回是90分钟吧？60分钟，来回60分钟。对，90分钟那个是羊蹄单程的那个。我们这里是分2段嘛。分2段。对，它有一段是看那个桂林山水甲天下。哎呀，这个风怎么这么大呀？屏幕的，等一下啊。哎呀，这边的雨这么大呀，我要往这边来了。哎呀，全身。哎呀，这个雨怎么这么大呀？是不是要保证嘛？我要往这边走了啊。那边雨太大了。如果说现在不下雨的话，那太美了。下雨的这么烟雨漓江都这么漂亮啊！这里雨过天晴也是特别漂亮的。雨过天晴。对，就是山清水秀。对，能看到这个水底下的草。能看到这个水底下草。我们看看后面吧。这前面雨太大了。朋友们。昨天晚上一直下到现在没停过。没停过。对，雨太大了，下雨有雨中的那个哈。其实桂林就是这个江嘛哈，对，就看漓江的两边的风景嘛。其实桂林上水甲天下讲的就是这个江的。它每一座山呢，那个特色都不一样。特色都不一样。那几月份来桂林最美呢？几月份啊？那个7、8月份的时候。7、8月的时候，7、8月来桂林是最美的。我们帅哥说啊，一条船的话是170加110，280，一个人包了一个船，跟着相当于包了一个船。自己开车进来吧，就是140。你这是坐了一个观光车？观光车我还没坐，我走进来的。走进来的，走进来就没买那个观光车票了。等于买那个观光车票嘛，是吧？对，我看还是想想，真的，哎呦，这个雨好大呀！我的乖！没事，你那个手机抬高一点找不到。手机抬高一点吗？对，把那个伞打开放下，你就把那个手机抬高就好了。还是回来时走前面吧。这个山的后面还有一座小山。都是一座山连着一座的。一座连着一座的哈。一条船坐4个人。
下雨，晴天再带你们来一下更美哦。感谢大家的关注。看我们帅哥特意给你开慢一点，让你们看看沿途的风景啊。这种山应该很难爬上去吧？环头山啊，很难爬，很难爬哈。对，都是悬崖峭壁的。哦。等下回来就好了。那回来的话，你那边就淋雨了哈。淋不到吗？对，晴天就好玩了。你们来的话，建议大家从桂林出发，坐个游轮，全程86公里，坐4个小时， 4个小时，来回8个小时，好好的玩一下。包含中午的。啊，还包含午餐在游轮上面。它是4星船的话好一点哈。3星4星。 3星的话，午餐比较简单哈。对，3星的是便宜一点的。哦。各价。 3星要便宜一点，4星的话贵一点。吃那个自助餐哦，在船上来回8个小时，中午还有饭吃的。直接从桂林坐个游船，4星游船。没那个船没有来回的。没来回的。对。哦，就是全程4个小时。对。哦，就到那里的话，还坐车再回来。坐车再到桂林。桂林玩也可以，到阳朔玩也可以。哦，到阳近一点。哦。阳朔。哎，那4星的4星的多少钱呢？4星的现在不知道那个，应该是300多。 200多，差不多的。200-300啊，反正啊。对。嗯。因为我们很少去了解那个。哦。他有的时候那个价票都不一样。对，旺季和淡季都不一样。反正200-300块钱一个人。你看也不一样，去那个票厅那里买也不一样哈。对。哇，这里的水确实是不一样的。桂林山水甲天下，山和水确实是。桂林山水甲天下，阳朔骆驼过江。嗯。桂林山水甲天下，阳朔山水甲桂林是吧？对。让你们感受一下什么叫船在水中游，人在画中走，朋友们，来，让你们近距离这样感受一下。对，天天看就没啥看的。啊，对我们是没啥看的。他们天天看。这个船的话是140。对，4个人。4个人140。带个小孩5个人，1大1小。哦，5大1小，4大1小。可以带个小孩哈。如果2个人的话，就是补2个空位，上15个。哦。现在雨太大了，不然坐前面更好。等下回来的时候刚好反方向来，雨就淋不到了。带你们坐前面哈。前面的话，这个就看到美，就看了。刚刚小帅哥说了，回来更美哈。所以大家千万别走开，回来更美。大家千万别走开，应该快到了吧？没有，现在才一半。到回慢慢游。哦，差不多到了。回去才一半呢。现在上去的这一半。哦，上去才一半。对。哦。因为我们是慢慢游的。哦，慢慢游的哈。对。4个人的话，1个人140嘛，4个人你们算嘛。如果在外面坐观光车的话是170一个人。啊，如果坐观光车进来的就170一个人哈。对。对，我在漓江呢，因为本来想开太阳来的。哎，我可不可以坐前面把伞挡一下？我试一下啊，试一下。我感觉在前面更美啊，真的。哎，雨好像小一点点了。哎，朋友们，好像雨小一点点了，这样可以吗？这样可不可以？你就把那个凳子一直往前面挪到前面就可以了。没事，我就这样行了，可以哈。哦，这样就可以哈。这样的话风景是不是更美哦？
等一下到景点了，我们帅哥都会给我们介绍的。对，帅哥都会给我们介绍的哈。那我们就这样站着吧，这样的话就手机也不淋湿了。刚好这有个东西挡住。不然的话，如果不下雨，我们可以再往前走一下。配上刘江姐的歌更好哈。来，现在给你们配一首啊，刚刚大家听腻了，现在给你们配一首刘湘姐的歌，就唱个1首2首的。好，再唱一首吧。我们漓江两岸的那个竹子是那个凤尾竹来的。哦，凤尾竹啊。对，那个竹尾吊起来像个凤尾一样的。哦，凤尾竹啊，这些都是。对。是的，这个一个人坐个船确实可以，你看站着都可以。如果4个人的话，就要顾及人家的感受了。是吧？就顾及人家的感受了。一个人多加了110块钱，多加了110块钱啊。20元的背景的话已经过去，对，这几座就是20元的背景了。但是的话，在这边是拍不出那个角度了啊。有多少人来过？有多少人来过呀，朋友们？来过桂林啊？好的，我现在给你们配点音乐吧，等一下跟你们聊天吧，音乐也要听听啊，也要听听。来，给你们配点音乐，刘湘姐的歌。听一首吧啊，听一首再聊聊天的，再听一首聊聊天的。好，我们往左边看啊，船线的左边。哦，左边。对。哦。上面有挂起来的这个就是相公山。哦，这个就相公山了。哦。这个山脚下面有一个大树的这个。哦，那个就相公山。对，也是我们这个漓江打卡最美之一。哦，相公山这里啊，就是看日落日出的地方。啊，它就是像古代的那个束花高冠的那个相公官人一样的。哦，相公官人一样的，所以叫相公山。它那里就是看日出日落的地方哈。对。而且的话，能看到那个很美的风景的哈。对。看到漓江的3路18弯的。相公山这个不是9马花山，没到，还在前面。还在前面啊。9马花山没到，这是相公山。对，相公山。火焰，火焰。吾家的山沟哟，长无完嘞，吼吼。啊，你初吻告诉我，山寨是一支激昂的歌，苍瓦两脚下，长虹翻山坡。吾家人的心格像山峰，山里山外风风火火，世世代代个不断嘞。走一走，火焰，世世代代歌不断嘞。唱出了吾家山来。一切在你好日子来。长山歌，这边唱来，那边
好，我们那个桂林到阳朔那个轮到了。哦，游轮。长山高，这边。来，桂林到阳朔的这个游轮到了，朋友们，咱们看一下。来，这个就是游轮呐，从那个桂林到阳朔的全程4个小时的那。你们来的话，有时间的话可以啊，可以那看到没有？可以到站在上面去的，随时可以拍的，全程4个小时哈，上面有午餐的。你们要深度游玩漓江的，就从桂林出发，哎，坐这个车哈，坐这个，这个是3星的还是4星的？3星的。哦，这个是3星的，4星比这个还豪华哈，4星比这个还豪华。你看，他们可以站在上面随便拍照，看到了吧，朋友们，给你们看一下。好站在上面可以随便拍照。这个就是3星游轮，所以说你们来玩时间充裕的话呢，你们的话就从那个桂林出发。200-300吧，200多300，每个季节不一样啊，每个季节不一样。对，哦，前面的风景美了。300多哈，这个号是我另一个号，大家没关注一下啊。今天带你们来深度游这个桂林了，桂林漓江最精华的一段了哈。但是从桂林出发有一段，反正你们如果全程都有时间的话，就慢慢欣赏。反正来西云桂林玩的话，要时间充足才是好玩。时间充足才好哈。对，赶时间的话根本就玩不了什么的。赶时间确实玩不了什么，而且天气也选好哈。什么季节？7、8月份、8、9月份。最好的话不要遇到那个节假日来。最好不要节假日哈。对，节假日因为人太多了。节假日就是，哎呦，这个雨太大了，我还是不能坐。那个是4星的是吧？对。那前面的来的是4星的，4星游轮，3星比4星的要便宜一点，4星的要贵一些啊。4星的那个午餐呢更丰盛一点，它有自助餐，有自助餐，对，包括午餐。来，朋友们，4星的来了啊。好，我们的右前方就是九马画山，那个白色的图案看着像马一样的。这个就9马画山了。最上面那个白色的就像那个马一样的。朋友们看像不像9条马、9匹马？它是9匹马哈。对。9马画山到了啊！直播间宝子们，9马画山到了。今天有点雾，没那么好拍。有点雾，好像。哎呦，还真像马哎，有点像哈。它有的是马头，有的是马脚。有的是马头，有的马脚，9马画山。哎呦，这个雨怎么又下大了？真的是讨厌了。前几天都这样的啊？前几天都这样的。哎呦，我这还可以停下来的。我们这停下这里可以拍照的。那可以下来吗？不能上啊。不能上啊，是吧？现在上面缓过来的呢，就是这个4轮游船了，从桂林到阳朔的4星级。还有我们前面一个山叫海豚山。真的像海豚哈。对，9马画山到了，朋友们，这个就是9马画山了。我跟你们进去，等这个船过去了，我们现在停下来了哈，停下来了，我可以走出去了。我把伞打着。好，那这个是4星的，4星的。帅哥，这也是4星的哈。2个4星的，所以你们来的话，就直接从桂林出发，直接到阳朔，或者从阳朔出发到桂林。知道这个游轮是没有阳朔到桂林的。没有阳朔到桂林的。对，只能到阳堤。只能到阳堤。对。从阳朔出发只能到阳堤，到不了桂林的哈。它也是半山。
4300多全程。全程的话86公里哈。哦。真的很像海豚哈。来，朋友们，我给你们放一首梦里水乡，我感觉所有的歌曲还是感觉最后还是梦里水乡应景的，你们有没有发现呢？来放首梦里水乡录个屏嘛，朋友们，来。雨又下大了。闪过一片片粉红的衣裳，谁也猜不透那扇古老的窗。玲珑少年在岸上守候一生的时光。这个就是九马画山了啊，像9匹马一样的。那个海豚山。旁边这个海豚山现在的话，哦，先出来了。朋友们，像不像海豚呢？像海豚吧？这个是九马画山，9匹马在上面啊，你看像，哎，上面这匹马确实像哈，确实像匹马。九马画山啊，前面又一个船来了，前面船应该是3星级的，全是4星的。哦，全部4星的。好了。全部4星的，像哈。今天船还是分开走，如果连在一起的话，很好看，也是很漂亮的。哎，是不是27号、28号是不是有这个大活动啊？你们这边？那应该是那个渔火节吧？啊，渔火节是不是很热闹了？桂林，在阳朔。在阳朔县城吗？啊，对。渔火节是不是很热闹的？啊。27、28号啊，这边有渔火节，是晚上哈。好，回去的时候就可以到前面看了啊。哦，这个可以下船的吗？哦，不可以的，还是停靠岸。怎么又进水了呀？这个纸都被我擦没了。好，可以了。我做的这个是140、170哦。这美景是真的，它这里就是这么长的一段路啊，就是这么长的一段路。回去和回来风景不一样的。哦呦，这2座山像啥呀？大家有机会一定要来亲身感受一下，而且一定要等晴天来哈。下雨的话，这个雨水真的是，雨水太那个了。阳朔这边玩下雨没啥好玩的。哦，阳朔下雨没啥玩的。对，因为出门不方便。哦。出来看景点了，景点看。对。咱们看前面。
哇，这景色是真漂亮。一个人170，对，一个人170。我包船了，包船多加了105，也就是285，包了个船。哎，帅哥，骆驼过江还没到吧？没有，我们那个黄埔倒影还没看到嘞。哦，倒影还没看到哈。对。九马画山已经过了。我们现在是往回了。啊、倒影没看到，今天夏天下雨看不到是吧？要早上拍。早上才能看到倒影啊？对。不是真有钱，是没人给我搭呀。他们这都4个人一起来包船那个的呀，我都等了半天呢。来回1个小时。这里是桂林啊，朋友们，桂林山水甲天下，阳朔。这里是桂林市阳朔县新平镇。阳朔县新平镇啊。新平古镇。新平古镇。哦，这边好看了，来。阳朔有个西街，新平有个老街。新平有个老街，阳朔有个西街，西街晚上热闹，听说是吧？啊，晚上的话逛阳朔西街可以。哦。白天是没人的。白天没人。山上没人，这山上爬不上去了。导游证有导游证才免费啊，像我们这种，对吧？哪有免费的？象鼻山不在这个线路啊。好，我们前方这里就是那个七仙女下凡啊，我们正前方那7座小山。哦，就七仙女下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哦，正前方，朋友们，七仙女下凡。就是现在我们就是正前方那个看到就是那几山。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还真刚好7座，朋友们，七仙女下凡了啊，下凡了人间了，来找土豆了。哎呀，感谢阿莹姐送的热气球，谢谢阿莹姐送热气球。对，这是返程了。好，我们的正前方那个白色的山就是黄埔倒影啊。哦，这个就是黄埔倒影。对。哦，这个山。这个话出太阳真是很漂亮的。哦，它那个山倒影在河上面就像镜子一样。哦，像个镜子一样的倒影在。这个就是，哎，叫什么倒影啊？黄埔。黄埔倒影。对。那就这座山，朋友们，你看，就这座山。这个就是七仙女下凡，这里就是阳朔呀，阳朔县呢，阳朔县新平镇呢，新平镇这个我们的话，这一段的话，哎，到那个九马山画南，九马画山，还有一段是很美的吧？是哪一段呢，帅哥？桂林山水甲天下。那一段是从哪里坐船呢？要？也是这里一段。也是这一段吗？没有，也是从这里坐上去的。哦，往上走。我们是往后面。我们是往后面。九马画山的上面。哦，也是这条线路吗？对，一条线路。哦，一条线路啊。也就是多开一下是吧？对。就它那个票价不一样。那个票价多少呀？那个单程的话是280。单程280，很远的是吧？是254。嗯。它那个将近2个小时。哦，将近2个小时啊。对。
对，这就是桂林啊，桂林山水甲天下的桂林漓江，像这个江就是漓江。来桂林就是看这个漓江嘛，还有一个十里画廊。十里画廊其实它就是5公里嘛，开自驾游的两边的山嘛，就是自驾游才能去看哦。十里画廊，这边是漓江嘛，来桂林景点全部在漓江上面。啊，来漓江都在漓江上面坐个船，最好就是全程坐个船，坐个4星或者3星的船，全程看4个小时。把所有美景都尽在眼底。九马画山刚刚已经看过了，这个是倒影啊，那个黄什么倒影，这个黄瀑倒影啊，就这座山。伊布的布。哦，伊布的布，黄瀑倒影。到现在这个季节看不到。哦，这个船这么快哟、这个是4星船哦。能坐几个人？像我们这个竹筏能坐4个大人1个小孩，大人只能坐4个啊，也可以带个小孩。它这个船哦，你看好多人在上面拍照，看到了吧？好多人在上面拍照。竹筏多少钱一个人？140一个人。如果坐观光车的话，就是170。其他几步路可以走走就到了，很近的。140一个人。20元的还没到，20元的话就在那个码头那里。对，来回280。漂亮哈，所以大家有机会一定来桂林，一定来桂林走一走看一看啊！有机会一定要来这里好好的看一下，好好的走一走。不往回走，一直就是桂林山水甲天下，对。是的，你们一定要来到现场，而且晴天来更美，7、8月份、9月份来更美哈。晴天来更美，我们今天没办法，这个天的话一直下雨，下个不停呢，等不及啊！因为这里附近我看一下村子，全部都是景区，哎，没法播呀。所以说我就没办法，今天就开播了，因为这附近的村子走村没法走。对，20元人民币快到了，欢迎大家，这里是桂林山水甲天下的桂林哈，桂林漓江，阳朔的漓江，前面就是黄瀑倒影了，就是晴天的时候能把这个山倒影在水里面的啊，特别的好看，但是今天看不到。把这个悬念留给你们自己来看，好吧？对，有徒步路线，它这边徒步路线不知道有没有信号呀？它这边有个徒步路线的，也是风景很美的，不知道有没有信号全程。如果有信号，跟你们徒步个步吧。带你们看看啊，沿着这个江徒个步，也是非常漂亮的。有信号是吧？哦，是真美啊！感觉徒步更好看吗？但是下雨啊，也没法徒啊，朋友们。徒步对我来说不是小 case 吗？要下雨啊！这个就是黄瀑倒影，哇，这个山也是真漂亮。
徒步播一下，问题下雨没法播呀。最近7、8天全部下雨啊，我都懵了。我在这里熬不了7、8天呢，因为这个附近的村子都是那个商业的村子，走村走不出感觉呀，做不出节目。坐船不会晕船呀，只要你们不要背对的话就不晕船了。你如果背着的话，船往这个方向走，你背着坐肯定晕啊。只要你顺势坐船，不会晕船的，朋友们啊！哇，是真美啊！我现在落鸡汤了。被淋成落鸡汤了，这水不深，但是这里深的哦。看它什么地方，靠边的地方不深，它这地方深的。哦，你也坐过这个船，晴天更美哈。对，大家一定要晴天来哦，晴天更美。但是我这趟来的话，天天下雨啊，真是愁死我了。走村也没法走啊，愁死我了。昨天的话，都把我冻死了。还好我身体壮了，恢复得快呀。身体强壮，恢复得快。坐船170，到了9马画上没有？到了，回来了。左边码头开始就可以徒步是吧？左边。哎，帅哥，徒步路线在哪里啊？这边。哦，这边就直接沿着这个江徒步是吧？一直可以到阳堤的。一直可以到阳堤啊？对，但是要往上徒步是吧？往上，我们后方。哦，往这边。对。那到要过2个轮渡。哦，过2个轮渡。对。那徒步之后是怎么回来呢？啊？又返回来吗？一条路线可以一直可以走。哦，走回去，到阳堤再一直徒步回来。阳堤可以坐车到桂林了，阳朔了呀。哦，可以坐车。好，我们的右方就是那个骆驼过江了，这个。哦，这个骆驼过江了，朋友们，你看。爬的那个山。朋友们，像不像骆驼过江呢？我们看到了吧？骆驼过江，也是像个五指山一样的。还真像哈，像骆驼哈，骆驼过江。对，像骆驼过江。好像骆驼过江，哇，后面还有好多小骆驼跟着的，你看，后面还有这么多小骆驼跟着，骆驼过江。对，这是漓江呢，桂林山水甲天下的漓江呢，朋友们。像五指山哈，这怎么像个笋一样的？这两座山像笋一样。这就是那个20元那个背景图案。这就是20元的背景图案。后面这3个山。哦，这3座山哈，这3个山就是20元的背景图了。再加上这4座小山，就是整个的20元背景图。这个就是20元背景图，看到了吧？就这样，加后面几座小山啊。现在看的就是元宝山。元宝山啊，像个古代的元宝一样的。哦，元宝山啊。那这个角度就是20元的背景图了，朋友们。前面3座山加后面的几座小山。对，大家截个图啊，可拿出你们的20元人民币看一下像不像？哎，就这样，哎，就这样，截了哈。
找个最佳的角度给你们截个图吧。20元的背景图。骆驼过江，哎呀，这就到了。我们到站了。哎呀，这都没看过瘾就到了。我熄火了。这么快就到了？你这屁股还没坐热呢。20元不太好找哈。哦，到站了，到站了。好了。好，就是一个就好了。好，谢谢帅哥啊。哎呀，哎呀，这个手都冻了，没知觉了，这手冻的都。好，谢谢啊。好。哎，这手没知觉了，这手一点知觉都没有了。坐了1个多小时，1个多小时，朋友们。坐船280，280。哎呦，好冷的，等一下啊！哎，这手都没知觉了，懂了。下次来就给你们徒步吧，好不好？下次来我就从漓江，我就从那个桂林开始出发，直接全程86公里，全部带你们看一下，好不好？下雨晴天的时候，这次来的话都是下雨，不是时候，因为我在这等不及了，天天下雨，这附近的村子不好走，都是景区。对，今天就不涂了吧，这雨下太大了。